台在英皇娱乐，它就像是掌上明珠，这十九年来一直发光。那么当然也是演艺圈的一个极致真传，所以我们今天要送给你一颗很大的贝壳。大家知道贝壳就是酝酿珍珠吗？希望你继续发光。OK， 来，请上道具。我今天记者会好满好满哦，真的是好满啊，东西很多了。好，谢谢谢谢，让你看看台湾办记者会多厉害。对呀、啊，待会你从旁边拉开。做一个记者会，就有一个这么大的一个。对呀、啊、对呀、啊、对呀、啊，都是为了你呀、啊。刚开始理解有点不一样，跟你刚才说的。真的吗？你本来以为是什么？老棒。老棒生。你会的成语还不少嘛，有些不用学。好，来请就位，请就位。好，你待会从旁边拉好，你不要从上面，你就旁边直接拉开哈、哦。对，难得嘛，六年一次，我们好好让它风光一下。各位，大珍珠贝壳送给他，还没有三秒，你很久没有来台湾办记者会，你要去听一下我去，不然我来干嘛嘞？哦，这 OK， 准备好啦，慢慢来哦。OK， 让大家拍那个 moment。OK， 好，3、2、1，超大珍珠贝壳送给。这是一个会发光的贝壳，但是我想主人发现了一个巧妙之处啊，里面好像不是珍珠哎，我们放了一个瓶中心。嗨，来，那这里哪个呢？啊，呢、这个系瓶中心啦，嚟啦就用绳啦，绳到用个字啦，字你叫领啦，领啦大家就知道啦。OK， 你听听唔听我讲咩啊？讲得很快，好像跟整个一样，其实都乱讲。我把它那个。我说上面有字，念给大家听，大家就知道这是什么了。OK， 明白了。其实这是一个答案之书。好简单，好简单。时间是最好的解答。耶、yeah ，好，我帮你拿这个麦。这句话非常的有寓意哈。这句话呢，也是主儿给自己的一个答案。有些事情啊还不能急，有些事情呢也不要太焦虑。时间是最好的解答。当然，中间过程要坚持，要努力。像刚刚佩斯姐讲，从第一天开始。他就没有放弃过，而且非常认真在发光，就像这个贝壳一样。所以我们用这个瓶中信送给龙祖儿，让他继续努力，继续用时间找到最好的解答。好，谢谢，感动感动。好，请看一下每一台摄影机哈，好，可以吗？可以吗？好，谢谢，辛苦了。喜欢这个大贝壳吗？很喜欢，很大，回香港。方便吗？你这个带回香港不好托运啊。好，谢谢祖儿，来，我们先把信把它放回去，来，我们把这个贝壳来处理一下哈、哦，谢谢，希望你喜欢我们台湾团队给你的用心啊，谢谢，这些巧思，你也是非常忙，哎，必须的，这个真的都只能用一次，就是都是一次性的，对，下次在春天的时候再用，哎，反正六年后大家也忘了，对不对？对，你不要再等六年了，各位，接下来还有。还有钟瑶啊，还有这个还有，他就疑惑了，因为我们在蕊稿的时候呢，应该是没有了。我就是说嘛，都是这好奇怪的，我喜欢给惊喜，一定要给惊喜。其实，在龙祖儿的过程里面，除了英皇娱乐一路的栽培陪伴，你有一个最感谢跟想念的人是谁？我自己昨天跟记者做访问的时候，突然间就。想起了我的老师罗文老师，因为在前几天在最忙碌的时间，我就梦到他，对，我觉得是非常非常开心的一个 sign， 对，那个在梦里面我就不相信，因为太久好像是没有看过他在梦里，然后不停的走了很多年都没有梦到，没有哎、欸 okay ，然后这是一个非常立体、非常这样大的一个。那个感觉是不是一个影子，是一团烟，是，然后就跟他说，你是真的吗？然后对，然后我就好开心的摇他，然后就抱着他，然后我就觉得超级感动的，因为他一直看着我是微笑带笑的、就好像告诉我你这次做到了，然后我就很开心，是对是，哇，这好鸡皮疙瘩，就是你在休息的时间梦到老师，虽然他没说什么，对，但是那个笑容你觉得好像在肯定你， 对不对？然后你就呼唤他这样子，对，然后就觉得，因为那时候是在做那个 facial 的床上，做脸的床上，然后我就觉得自己有在哭，那是一定的，然后对，就觉得好开心，因为这阵子的
所有的工作其实也是为了那个 promote 我的答案之书而努力，需要很多的体力，然后需要就是有很大的那种那个动力去需要大家不停的支持去做，因为我真的希望可以把自己心学可以跟大家慢慢的分享，一首一首的跟大家解析，但是毕竟就是会累呀，也会有一点觉得不知道自己做的好不好啊，所以就那个梦会让我感到很大很大的鼓励。我看你眼睛又湿湿的。没有啦，还有啦，没关系啦 ，OK 啦。这个因为罗文大哥走的比较早一点，但他留下的回忆太精彩，他是舞台上的 King。那么当年呢，也很庆幸他留下了这么好的一位徒弟，你现在是 Queen， 其实你们就是一组的啊。我觉得公司真的好矫情。不会不会，我都快哭了，我觉得很感动，因为现实世界已经遇不到了，可是你用梦境来想念他，可是你知道公司。我其实都还没有告诉你是什么 surprise， 你不要、还没有说什么，还没有说完，我不是跟你聊天而已，我只是引导你讲出这个梦而已。但是 suppose 接下来这个惊喜就是出来了吗？要你不要吓人，这样我会怕。他在天之灵会看护着我们大家 ，OK， 好 ，OK， 这就是主儿，他总是很正能量，就是哭一哭又笑一笑 ，OK， 好了，我真的要给你公司送你的礼物了啊，那这个礼物是用听的。听的，虽然罗大哥已经走了很久，但是我们透过一些技术，让罗文大哥对容祖儿说一些话。怎么可能？就艺旅途里面咧，一啲都冇浪费时间，做咗好多唔同嘅尝试。人生得几十年嘅啫，同埋时间系去咗，你谂翻转头系唔会翻转头噶嘛。如果你样样都记住，你真后悔嚟唔到噶。麻烦的一段找寻跟剪辑，我们整理了一段话，觉得应该可以代表罗文大哥送给祖儿，我稍微翻译一下让大家听懂。他说，祖儿在艺术旅途上一点都不要浪费时间哦，可以做很多不同尝试，人生只有十几年几十年，时间过去就是过去了，你如果一直回想，事情也不会重来，如果你每一件事情都很在意，太过执着是没有办法继续的。谢谢。好像冥冥中他以前就很懂你，在不同的时间点讲出的每一句话组合起来，好像现在送给你蛮好的。对，在以前小时候的时候，我在他的家学唱歌，然后很多事情我都是很多疑问，然后因为他是唯一一个我可以就是发问问题的一个长辈，一个就是一个对一个前辈。然后他就每一次回答我就是不要在意，没事的，就很快就过去。那时候我就觉得他是不是不想回答我的问题呢？明明就是有事，很大的事对我来说。然后之后我慢慢的长大，虽然他已经不在我身边，我不停的每一次我都回想，就是说其实他是对的，因为长大之后有很多其实不需要在意的事情，让它发生就是了。最重要就是，你一定还在努力，还在做你觉得对的事情，就已经足够。好，祖儿加油！哇，太感动！哇，这个回应也好棒啊！就表示祖儿也真的长大了，就很多事情不再那么执着、钻牛角尖。谢谢你留下真诚感动的眼泪。没有，必须的，北京哭台北也要哭一下嘛，这是一个连续剧的概念，这样子。好，很开心我们把你感性的这一面呈现给台湾的媒体朋友，让大家知道她就是一个这样的女孩，有时候很乐观很正向，但也有需要大家抚慰跟照顾的时候。防水的吗？有没有黑眼泪？你在意的事情真的很奇怪耶。好怕。最后再谢谢大家喽。哎，今天的记者会要结束了，谢谢赵哥。我们配合叫吗？你现在这个样子吗？啊，不要，不要，好，不介意啊，加油，加油，还有没有？谢谢。好了，你赶快去补个妆，待会联访 ，OK，OK，、OK? OK, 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